马祖或是金门，他们的山哦，他们的坑道都是花岗岩哦。那花岗岩有一个特质哈、哦，它就是有含铁量，当它风化的时候，它就会像这样红色的哦，这个就是它风化的现象哦，它变成这样，它不会掉，你们放心好，因为它每天都有水在滋润它，它不像说哎，都干枯掉了，它裂痕就跑出来，就开始。石头跟人的皮肤都差不多了，需要水分。嗯。来，这个就是以前有塞过、爆破过的，它才有这个痕迹哈。这个就是有爆破过的。那以前这里还没有开放的时候，都是军方的财产的时候，阿兵哥都他们都还是在这里死。可是这里就比较这一条水路呢，它比较阴暗，比较潮湿，所以它的风化石比较多哈，它的那个风化比较多。那在这里呢，住了很多遍。那最后呢，开放给我们大家来参观的时候，这些蝙蝠你看它每个灯都朝上，结果蝙蝠都飞光光了哈，但是还有几只躲在这里。